手机，因为我们的版本都不太一样，比如说往下拉哈，这上面有一个齿轮，可是很多只手机好像没有哈，这个麻烦。不过一样设定都找得到了哈。好，进到里面之后的话呢，再来就是说呢哈，各位可以看到，关于手机，每一只手机的账号也都不一样，所以你关于手机进来之后的话，你可以看到哈，第一个手机配置讯息这边的话哈，就有相关的，包含就是说呢哈。你的最下面一个版本号码有没有版本号码啊？因为每一只手机的版本都不同，因为我是 4.4 的，那有的是 4.0 的 ,4.1 的 ,4.2 的 ,4.3 ,4.4 一直往下，哇，这么多版本，所以可能会有稍微一点点不太一样，那这怎么办呢？没有关系啦，反正就是不要为了那一点点小不一样去钻牛角尖，最重要的是可以达到你的目的为前提啦齁。那第二个是说如果说齁，刚好同学说什么时候会同步什么时候不会同步，其实你可以到设定里面找到有一个叫什么，有一个叫做那个Google， 有没有，这边账号里面 Google， 这个就是你的手机里面登录的 Google 账号，那这个 Google 账号里面的话能够做什么不能做什么齁，要不要同步的话，那因为我有这一只手机登录两个 Google 账号，可不可以，可以啊齁，因为我要同步两边。那其中第一个是我的原来的账号。那里面的话呢，比如说我今天要不要备份相簿，各位有没有看到齁，这边就有一个叫 Google 相簿备份，我是有打勾的。所以如果你这个地方没打勾啊，刚好同学奇怪为什么半天齁，右下角都是有一个好像那个同步的符号，那个同步的符号就长得像什么，这样的一个这样子，那这样子你注意一下那个相簿的右下角会有这个，如果这个图形齁，表示这一张相片还在你手机，还没到云端。如果这个图形消失，那表示你的相片已经到云端上去了。齁，啊，为什么会这样呢？可能就是，是不是你没有设定备份？齁，或者是说频宽的问题吧？齁，有时候可能频宽塞车还怎么样？齁，这个我可能我想各位要注意一下。啊，如果说你今天齁，你不希望同步的话，那你就怎么样，把打勾取消，打勾取消，这样它以后就不会同步了，哦，所以，哦，以后你看到这边有很多这边同步了，那反正你通通给它打勾取消，哦，啊，你需要的再打勾就好了，像我可能只需要 Gmail， 那我其他都不要打勾了，哦，这样可不可以？可以啊，那有没有什么好处？有，你的手机会变比较快一点，为什么？哦，因为它背后都会一直帮你检查这个检查那个的，所以齁，有些地方可以不要去跑就好了齁。那这边的话呢，你也可以同步到我这边打勾好了齁。第一，这个是特别注意齁。啊，第二个特别注意就是你拍完照之后记得一定要打开那个什么，打开你的 Google 的相簿，因为如果你没有打开 Google 相簿，那一定也不会帮你放上去，也就是说齁，你拍完照之后它的那个什么右下角现在是没有一个什么同步符号，有没有啊？如果说你现在齁，假如说又重新拍一张照片，好，假如说齁，我这边随便拍一个好了，哦，OK 啊，这个假设我今天，因为我怕这个动一下它又跑，我随便拍一张，啊 ，OK， 因为我这只手机快没电了齁，可能它。好，那拍完照片之后的话呢，打开之后齁，理论上齁，这边应该不会有这，如果还没上去的话不会有那一张相片啊，如果看到那张相片有一个还没同步上去的符号，那也还是还没有啦齁。 OK， 大概是这些部分啊。最后齁，我们因为时间的关系，我把那个最后还有个云端硬碟的部分呢稍微讲一下齁啊，我想时间就差不多，因为今天好像到20分吧，哦，4:20，是，所以我最后再把那个哈，哦，云端硬碟的部分讲完，那今天大概就差不多这样。那特别注意哈，哦，如果你要把你某个东西在啊，4:30，OK， 好好，4:20，哦，好，因为我看那个外面贴的，那没关系啦，哦，还好4:30，我把这边讲完一下好了，因为每次讲都时间都不太够用了哈，哦，好，那。这个地方齁，哦，怎么样做到就是说呢，两边同步。第一个就是说齁，哦，你要先
打开你的 Google 这个什么呢？云端硬碟，这个画面应该各位不陌生吧？哈。第二个的话呢，我们就传上两个档案。这个两个档案的话，你可以哈、找电脑里面已经有的，Excel 档都没关系，或者是说哈、你可以怎么样开启那个 Excel， 然后呢，你随便打一些东西进去，再存一个档案，再利用什么呢？上传到你那个Google 的那个这个上传档案的部分，然后把它传上去哈、那不过传上去之前哦，请各位注意几件事。第一个，请你在上传之前，先找到你的那个Google 的这个右上角会有个齿轮，一样是齿轮哦。记得要确定一件事，你的什么呢？转换上传的档案，这个一定要打勾。为什么你没有？如果没有打勾的话，它转上去哈、还会只是 Excel 原来的格式。那这个转换它会帮你把 Excel 的试算表转换成 Google 的试算表，两个是不一样的东西哦，它会帮你转上去哦。那转上去之后的话呢，那你可以看到哦，在传上去之后，那你再把它打开，你会发现它会在我们的云端，就是我们的浏览器里面看到那个试算表里面的东西哦。我是有放一个范例的哦，地址合并。那如果说你传上去的东西想要在手机里面看到的话，其实很简单，就是到那个你的手机里面的云端硬碟。那比如说我是放在那个什么，我是另外再新增一个资料夹叫 temp， 那我就把这个 temp 资料夹打开，就会看到我刚刚传的那个档案就在这里啊。那我把它打开，你会发现哦，两边哦会长得一模一样，而且如果你在这里面编辑有没有，这边也会改变哦。但是它的改变哦不会立即的，为什么？因为这个档案是放云端上面，那你变更的时候，它那个伺服器哦可能要一点点时间，有的时候大概快的话大概几秒钟，慢的话有的时候要几分钟。为什么？有的时候这个伺服器哦，它是远在美国的那个爱华达州的沙漠里面的伺服器，那这个讯息过去之后哦，云端嘛，然后呢更改之后呢，它要同步要花一点时间，好，所以两边的话呢，你都可以看到一样的画面啊。最重要的是哦，你会发现这两个其实都没有时差啦，也就是说以后呢，如果你有一些 Excel 档，假如说你希望在外面也可以看到这些东西的话，很简单啦，传到那个Google 试算表，那你在外面做的事情，回到家里打开浏览器也可以看到一样的东西。好，啊，这个 Office 的应用呢，不是只有试算表，你用文件就是类似 Word 也一样，这边打一打，打一些字，对不对？在你的手机上打一些字，回到家这边也会出现。好，所以这个观念的话，我想慢慢习惯哦，你会觉得还蛮不错的。那还有简报也可以，好，诸如此类的。所以 Office 里面所有的应用，通通可以利用云端硬碟达到我们要的目的。啊，所以云端硬碟里面哈，当然除了刚刚讲这三个之外了，还有早上我们做那个问卷的时候 ，Google 表单有没有也是用云端硬碟做的？那云端硬碟不是只有这些啦，还可以放很多档案上去。所以这个云端硬碟哈，反而还比较像一个档案总管，云端的档案总管，什么都可以，档案的 Office 也可以哈。好，那这个地方的话呢，就可以把它同步，两边可以看到。那因为时间的关系哈，今天的话大概就是帮各位开个头啦，然后了解一个基本的手机架构啊。至于说怎么去让它更熟练哦，恐怕你们要额外再花一点时间。那今天哦，我会把那个整个流程的画面都录下来。那如果你有留 email 信箱的同学，我会把我今天讲的内容全部都传到云端，就是 YouTube 上去，会寄给你们一个清单，那个清单就是我上课的时候影片清单，那你们可以自己再选择你哪一些比较不熟的，自己再怎么样呢，也不用从头 看到尾了，你快转没关系了，你就转到那个你不会的地方了嘛，暂停一下啊，不会再快转再暂停，快转再暂停，因为其实我学东西也是这样子，好，那不用从头看，然后呢你就可以找到到底哪些地方不会，那其他其实我本来还找就是有介绍一个用手机遥控电脑，这个
这个其实我平常都是在用的，用这个软体叫 TeamView， 就是在手机装一个，然后在电脑装一个，那我出门在外有没有，我就把我的平板打开来，键盘滑鼠放着，我就可以工作了，而且非常的流畅，就跟你在电脑前面差不多哦。所以其实这个还我觉得对我来说还蛮有帮助的。另外 TeamView、哦、最近又发展一个什么，以前是手机控制电脑，现在最近我看到它才刚出来，颠倒过来，电脑也可以遥控手机。不过后来我发现、哦、它目前的功能仅限在某些平板可以，但是手机不行。我试过了，这个平板可以。其实我本来想说要不要 demo 给各位看，不过看起来应该是没办法。它是可以真的可以控制、哦、平板 ，OK， 大概会有这个这些相关的啊，在那个你可以搜寻那个关键字，就是 TeamViewer 了哈、哦，有这一些，它有一个遥控端跟被遥控端，好、哦，可能你到时候要装两个，然后登录一个账号，这边可能要额外的账号，啊，可以看到哈、哦、所有的那个相关的东西，登录之后可以从手机去遥控什么我们。电脑这个电脑端啊，其实这样对我来说是非常方便的。为什么？因为我就不用被绑在办公室，我很自由的，我只要那个电脑、哦、开启，而且不止一台哦，很多台，每一台我都给它。不过缺点是你的电脑、不能关机，不过还好啦，我电脑几乎都不关机的、哦、我就可以随时可以去做遥控的动作、哦、OK， 好，大概是这样子。那其他的话还有一些生活上应用的，好，然后包含就是说，什么测量心跳，可不可以？可以啊，像现在物联网哈，那还有就是 QR code 看路况，啊，这个应该没问题啦。那路况我经常在使用，比如说我等等要回，要去哪个地方，经过高速公路，我先看一下有没有塞车，如果一高塞走二高，平面塞走高架，对不对？哈，啊，如果通风塞。那就晚一点出发好了，反正已经塞车了，大概就可以这样子。那其他还有分享我去日本玩的时候的一些使用的心得啦。其实你会发现规划出来啊，很清楚啊。比如你要坐大众运输，他还跟你讲说坐几号车，怎么走路，费用多少，这边都有啦。OK， 一目了然哦，所以蛮有安全感的。好，然后香港类似的东西很多啦，啊，韩国也是类似。不过韩国用 Google 地图会有个缺点，就是都是韩文的，看不懂。那后来我就找了一个什么韩潮地图，它现在也有 App， 所以你去韩国、哦、你可以去下载那个韩潮地图的一个 App， 就可以拿它来取代地图，也非常方便，出去玩应该也没什么太大问题。然后它有那个首尔交通，像我就拿这个、哦、要去哪边，去这个景点啊，这边景点都有介绍，介绍的非常清楚。比那个一般的书哈、哦、来的更清楚啊，怎么去有没有？这边都有一大堆，反正你看一看哦，比你去买一本那个旅游书籍，所以一出门啊不用担心了，反正你就只要韩潮地图，再加这个，然后再加那个首尔的那个什么地铁的那个，啊、大概你想要去哪里都可以走得很愉快 ，OK， 没什么障碍哈、哦，大概是这样啊，底下大概 OK。好，那其他还有常用的啦、哦啊、有些没有讲到的可能就是在讲义云端讲义上面、啊、如果你要更新的话可以到我今天讲的那个网址上面去下载、哦、另外还有你们的那个什么问卷是不是，好像问卷是在哪里、哦、你打开浏览器是不是，好像在那个右上角是不是有一个这个问卷、哦、因为这边有一个纸条是说请填写问卷然后再刷退、哦、OK， 好，那我提醒各位来画面再还给各位一下、哦啊、另外的话、哦、如果以后有什么样的问题、哦、其实你们可以、哦、在 mail 给我，如果你到时候没有收到影音就是那个我们上课的影片的话，那你可以记得我的 mail 账号、哦、要用那个编号啊、这一期没有吗？是不是没有吗？看到是跟老师一样的编号，编号那些没有，这没有吗？我没有编号。OK OK， 好好好。要作答吗？哦，没有，所以这一期哈、哦、没有问卷，哦，没有问卷。OK， 好好。
因为他这有贴了，我以为误会了他意思了，这是 OK 好。没有问卷，好。好。所以如果你有那个填的那个。